一箭13星，我国长征6号运载火箭卫星发射任务再次圆满成功。美媒评价，中国已经超过了美国和俄罗斯。近日，我国的一次发射任务再次引起了国内外网友以及媒体的关注。据观察者网报道，我国于本月的6日11时19分的时候，在太原卫星发射中心使用长征6号运载火箭，成功将 NewSat 918卫星送至预定轨道。由此可见，这次的卫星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据报道，NewSat 918卫星是由阿根廷 Satlogic 公司研制的10颗遥感小卫星，这10颗卫星技术状态一致，每一颗都有搭载高光谱载荷、多光谱载荷，单颗卫星的重量约为41千克，设计的使用寿命为3年。这些卫星被发射入轨后，它们将会与其他7颗在轨的 NewSat 卫星组网运行。组网成功后，这些卫星将会主要用于提供商业遥感服务。不仅如此，这次的发射任务还搭载了电子科技大学号卫星、北航空视卫星1号以及8103星。据了解，电子科技大学号卫星由电子科技大学、北京微纳星空科技有限公司以及成都国星宇航科技有限公司联合研制。它的主要作用为对地遥感观测，可以为农林业灾情检测、智慧城市建设等行业提供服务，并且在该卫星平台上将会开展太赫兹通信载荷的相关实验。而北航空视卫星1号是由北京航空航天大学和长沙天仪空间科技研究院有限公司合作研制的12U 科学实验卫星，同时它也是我国空视卫星系统的首颗关键载荷技术验证卫星。8103星则是由太原市教育局联合中国航天科技国际交流中心发起，太原市晋山中学学生全程参与研制的一款卫星。由此可见，我国的太空发射任务越来越多。为此，美国媒体也对我国的太空发射任务发表了自己的看法。前不久，美国的突破防线网站发表了一篇题为《中国将在太空发射竞赛中再次击败美国、俄罗斯》的文章。该文章表示，截止到9月30日，中国今年发射的卫星数量已经超过了世界其他任何国家，这代表着中国已经连续3年赢得了太空发射竞争。要不是美国太空探索技术公司进行了星际连接计划的话，那么美国将远远落后于中国，而俄罗斯远远落后于中国和美国，排在第3位。由此可见，我国在今年的发射任务确实非常频繁，其中最引人关注的则是火星探测计划。不得不说，我国在航天领域的发展确实很快，否则美国媒体也不会发表出这样的文章。但是我们并不能止步于此，要继续砥砺前行，毕竟还有更多的未知等待着我们的探索。美俄通吃已不再可能，为何印度总能得到美俄两国的争相青睐？印度网友当真认为如此吗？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据印度媒体《亚欧时报》的消息称，中国不断增长的经济和军事影响力是对美国霸权的有力平衡，因此中国和俄罗斯的亲密关系稳步增长，这让许多的印度政治精英越来越担心中国和俄罗斯之间日益增长的关系。对此，印度执政党议会议员苏巴米认为，印度必须清醒地认识到正在形成的新现实。他表示，印度应该明确站队，在美俄之间做出选择。但众所周知的是，印度在武器研发和建设方面一直存在很多问题，所以多年来，印度一直依赖从美俄进口武器装备。据有关数据统计，印军的武器装备有60%来自俄罗斯，25%来自美国和其他西方国家，而印度本土生产的武器装备只有15%。然而，这些武器其中也有很多是由印度从他国购买零部件自行组装的。如果印度此次要在美俄之中做出选择的话，这就意味着印度想把美俄的武器通吃已不再可能。要知道，就连土耳其在购买了俄制 S-400后，美国人都宣布断供他们的5代机。但印度此前在购买完 S-400防空导弹系统后，又花费了18.6亿美元去购买美国的综合防空武器系统。
美国在印度明确表示已经购买了俄罗斯 S-400防空系统之后，却仍然同意向他出售武器。从这里就可以看出，美国对土耳其和印度的态度是截然不同的。那么，为何印度总能够得到美俄两国的争相青睐？其到底有多大能力能让美俄都围着他转呢？分析认为，印度之所以能同时与俄罗斯和美国同时交好，是因为三方的目的并不冲突。比方说俄罗斯，它需要的是一个能够独立连接中亚与南亚次大陆的一个战略合作伙伴，来开展一些区域经济合作，军工就是一个很好的板块。而美国除了向印度输出高端工业和军事产品赚点钱之外，还希望印度能作为一个地缘搅局者存在，从南亚向北成为一名不可忽视的参与者，因此展开战略合作。所以看起来印度在美俄中间左右逢源，但这不过只是暂时的各取所需罢了。其实，作为中间地带里少有的地区性大国，印度自然会成为世界强国竞相争取的对象，这一点都不奇怪。奇怪的是，有不少印度网友竟然真的当真了，甚至还称印度本身就是超级大国，世界的中心是印度。美俄这么做，这是非常正常的。但印度其实不需要美俄。首架量产型苏57或将在今年年底交付，为何却遭到英国人质疑，称其无法与歼20直接竞争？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据英媒国家利益的消息称，俄罗斯军方将在今年的12月份接收首架量产型的苏57，预计还有4架需要等到明年才会交付，之后每年的年交付量将达到15架。此外，早在2019年就敲定了76架苏57订单也得到了确认，而这批订单会在2028年如期交付，并列装一线部队。长期以来，引擎就一直被视为苏57项目的一个短板，但首架量产型苏57即将交付的消息似乎预示着，在研制产品赛琳引擎方面，俄罗斯有了不小的进展，这才导致苏57的量产才能顺利提上日程。不过需要知道的是，虽然在产品赛琳方面有着不小的突破，但此次生产的量产型苏57实际上与此前俄罗斯方面公布的5代机样机相比，在作战性能上并没有太大的提高，仍然是5代机中一个垫底的存在。所以外界把苏57归结为引申化的苏27，这一比喻虽然刻薄，但其实并非是没有道理的。从外形上看，苏57大体继承了大间距双发、中心升力体这些典型的苏27气动设计特点，不过这也并不是照猫画虎，而是有着显著的改进，如可动边条。而且除了常规的隐身修行之外，苏57还意外填平了双发之间的鸿沟。然而这既是亮点又是缺点。对苏57而言，中心升力体设计成了一把双刃剑，提高升力一方面有利于机动性，另一方面增加了武器发射和分离的难度。如果在4平8稳的平飞状态下，中心升力体的升力作用不明显，类似于轰炸机的投弹状态，加上投弹时有投弹臂的助推，正常分离就可以。但是在升力分布不匀的情况下，比如说机身中间部分产生的升力较集中的情况，这就可能造成额外的分离困难。可能也正是这些方面的因素，所以苏57的量产型还未面世就遭到了英国人的质疑。一位英国的军事专家认为，相较于 F2 或歼20来说，苏57作为隐形飞机与前两者相比，并不能形成直接的竞争关系，或者说没有优势。而且因为预算的拮据，俄罗斯方面可能在10年内都无法升级苏57，一些小问题也会迟迟得不到解决。如果后续俄罗斯方面不能在6代机上获得优势的话，那俄罗斯可能就从此掉队，从和美国平起平坐到被美国远远甩在后面。虽然暂时的落后并不是问题，但航空业的疲弱无法解决，这势必会造成更大的影响。即使是面对5代机，苏35仍是当代最佳战机。俄罗斯人说的这话自信究竟是出自何处呢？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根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的消息称，虽然已经出现了像 F2、苏57、歼20这样的第5代战机，但俄罗斯的苏35战机在世界上仍然还会有着长期的需求。与其他战机不同，苏35不仅可以进行空中格斗，还能借助航空炸弹、反舰导弹和空对地导弹有效打击陆地和海上目标。哪怕是面对5代机时，苏35仍是当代最佳战机。但要知道的是，航电和武器一直是苏35不可避免的2个弱点，273和277太老了。而航电方面，虽然功率和
和探测距离都不错，但是被动阵在功能上和主动阵相比还是有差距的。别的不说，就苏35出门需要带上4个不同频率的干扰吊舱，就可以看到俄罗斯方面在航电上的弱点。那么俄罗斯人究竟哪来的自信，说出即使面对五代机，苏35仍是当代最佳战机这句话的呢？分析认为，这股自信其实主要是来源于动力系统。据了解，苏35所装配的 AL41F1S 涡轮风扇发动机，能在飞行过程中把喷口指向任意方向，从而实现大角度滚动偏航。这一点相较于 F2 来说都非常的优秀。F2 虽然也是矢量发动机，但是后者的喷口只能上下摇摆，无法做到苏35的任意方向控制。可不要小看这一点，这能使得苏35实现非常高的攻角，更加容易躲过导弹和敌机的追击。唯一的缺点是它可能使战机处于低能状态。此外，苏35装备的雪豹翼相控制雷达也能在一定程度上对抗五代机，其雷达覆盖范围可达250平方米。同时，令人关注的是，苏35还可以通过调整发动机进气口和机盖以及雷达吸涡材料的使用，将雷达反射面积减少一半，使之在一定程度上成为隐形战机。所以，即使是未来数十年内，俄罗斯可能会数十架量产的苏57装备部队，但这丝毫不会影响苏35的作用。值得一提的是，对于俄罗斯为何如此看重苏35，我国著名军事专家张召忠可谓是一语命中关键。他表示，在有预警机的情况下 ，F35 可能真不是苏35的对手。这其实也暴露了一个事实，那就是面对 F35时，俄罗斯方没有办法拿出同等的五代机来应对，所以苏35对于俄罗斯来说还是有着一个长期需求的。我国海军航空母舰又有大动作，新一批培养出来的舰载机飞行员与此前相比究竟有何不同呢？近日，我国的航空母舰又有了大动作。据环球网报道，在11月初的渤海湾，一架歼125舰载战斗机由远及近，随着砰的一声，歼125舰载战斗机的尾钩牢牢地挂住了阻拦索，随后它稳稳地停在了辽宁舰的甲板之上。然而，令人没想到的是，驾驶该架歼125舰载战斗机的飞行员却与此前的飞行员不太一样。这批飞行员不同于以往由空军转型的培养模式，这批舰载战斗机飞行员则是由生长模式培养出来的。这次则是海军探索检验生长培养模式的一次尝试。该架歼125舰载战斗机的着陆，标志着舰载战斗机飞行员生长模式链路的全面贯通。据了解，这批飞行学员的平均年龄为20岁，他们通过航空母舰资质认证，创造了平均年龄最小、飞行时间最少、单批认证人数最多、验证周期最短的4项历史性突破。那么，什么是生长模式呢？为此，我国媒体告诉了我们答案。所谓的生长模式指的是这些飞行员从高中招收，与我国海军直接进行舰载机训练。为此，我国海军探索建立协同机制，高效调配空域资源，深化基地化组训方式改革等方法，来解决生长模式学员空中经验少、飞行时间短、安全风险高等问题。通过这次的考核认证情况来看，生长路径培养既提高了训练质效，又缩短了人才培养周期。今后，这种模式将会为我国海军输送一批又一批优秀的舰载机飞行员。由此可见，我国海军的作战实力将会越来越强，作战人员的综合素质将会越来越高。为此，有网友说道：“后生可畏。”那么，我军此前又是如何训练舰载机飞行员的呢？据了解，此前我国海军对舰载机飞行员的培训是类似于俄罗斯海军的改装模式。俄罗斯海军方面训练舰载机飞行员的方式，基本是先从陆基战斗机飞行员中选拔应变能力强、技术过硬、经验丰富的人才，随后将他们培养成为舰载战斗机的飞行员。那么，我国为什么要改变这一训练模式呢？为此，有分析人士称，随着我国海军舰载机飞行员培训体系的不断完善，俄罗斯海军的改装模式已经不符合我军的要求。虽然说俄罗斯的改装模式耗时短，形成战斗力快，但是由于要不停地从其他部队中抽调优秀的飞行员，因此这样做的话，很有可能会影响其他部队的战斗力。所以说，我国才会将此前的改装模式转变为现在的生长模式。